2023年跟着孟丽姐一起爱健康，今天呢跟大家分享抗生素隐藏的副作用。今天人类呢所制造的这些抗生素呢大约有100多种，却没有一种抗生素呢是没有副作用的，而我们身体中的抗体啊是没有副作用的，而且呢能够在短短的时间把它产生出来。那如果说我们平常制造发明一款新药都要好几年的一个时间，而身体呢只要几个小时呢就可以将抗体呢分泌出来。那大部分的人体呢的这些疾病和免疫系统失调是有关的。近来呢因为各种疾病的一个产生，科学家呢才发现说免疫系统对健康才是关键，没有药物可以来抵抗这些疾病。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来提升我们的免疫功能。那药物可以提升我们的免疫功能吗？有的有一种药物呢，有一些药物啦，它可以刺激某一些的免疫功能，但是呢免疫系统并非由单一的器官或组织构成，而是由人体多个器官啊以及分泌的特殊物质共同组成的复杂化合体。所以说我们它就是说无法用某一种化学药物就简单的来替代，因为免疫系统就是一个很复杂的化合体。那我们对于免疫系统的了解呢就非常的有限。那免疫学呢是一门非常新的科学，直到最近呢癌症啊还有艾滋病啊以及呢就是之前肆虐的 SARS 啊的这些状况爆发之后呢，才让人们重视自身免疫功能的重要，还有就是营养对我们身体的重要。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来重视自己的免疫系统。那大部分的感冒啊都是由病毒所引起的，那目前市面上的感冒药啊就只能治疗症状，然后它是没有办法消灭这些病毒的。当我们处于休息状态的时候啊，其实免疫系统如果运作较强的就很容易摧毁入侵的这些病毒，而不是感冒药将感冒治好的。就是说我们身体拥有一个非常好的医生，就是我们的免疫系统，它能够帮助我们抵抗就是疾病，免疫受到各种疾病的一个侵害。所以说以前的话呢，祖先大都是死于传染病啊，那因为那时候的卫生条件比较差。那我们现在这个世纪呢大部分的人都死于富贵病，因为现在的人啊都吃得太好了，然后又不重视自己的健康，所以说才会有很多很多的疾病来产生，而且呢都是很大的对我们伤害很大的这些疾病。所以说一定要靠平常的一个保养，而不是一味的去吃很多的药孟丽做以上的提醒，这也是赵薇博士一直要大家特别留意的就是说药物它还是有很大的副作用谢谢大家，今天就分享到这边。2023年跟着孟丽姐一起爱健康要健康快乐记得帮我分享按赞还有关注，谢谢你们，谢谢。